一生不换出品，投福原著，古风耽美广播剧《猎户正三》第1期。听说了没有？那个冯老爹打算将自己手头上的生意全部转交给他的侄儿。真的？那还有假？我今儿上午亲眼见过那后生，那后生啊，一看一脸精明样，只怕不好糊弄。以后买卖东西就要多费口舌心神了。听说冯老爹的侄儿可是城里的，还有铺子呢。哎呀，真想去外面见识见识。得了吧，你呀，整天就知道胡思乱想，也不想想外面那世道，是咱们山里人搞得懂的吗？你呀，还是好好跟你爹学点打猎的本事，来年好娶个能干的媳妇儿才是正经。再不老实，连媳妇儿都娶不上，跟村北的郑三儿一样。哎，也是啊。谁啊？哦，冯老爹。郑兄弟打扰了，想必你也知道了，这以后村里的皮货生意啊，就交给我侄儿冯良了。来，这就是我侄儿冯良。小弟冯良，郑三哥好，日后要多蒙郑三哥照顾了。是啊，郑兄弟，日后还要多靠你照顾了。这冯良一看就比冯老爹还要精明。哦，好。还有件事要麻烦郑兄弟。什么事儿？原来我每次来啊，都是在刘老哥那里搭一宿。这次带着冯良来了，他一个年轻后生，这不好搭伙。郑兄弟，你这里宽敞，又是一个男人家，让他歇一晚上，行个方便吧。啊，赵二也是一个人住，他家还有大堂呢。行，住下吧。家里只有一张床，我平时都是一个人睡，今晚你就勉强和我挤在一块儿吧。啊，没事，多谢郑三哥。在外头跑了一天，不知道沾了多少灰，别再把被褥滚脏了。我还是先去洗个澡吧，劳烦郑三哥指点下哪里有可洗浴的山溪。走吧，我带你去。前面就是，你去吧。多谢郑三哥。虽说现在是初秋，可是晚上洗澡，不加件衣服，被风一吹，只怕会伤风发热。还是给他送件衣服。郑三哥怎么回来了？可是忘了什么事要交代吗？给你拿件衣服。多谢郑三哥了，郑三哥真是个细心的人。郑三哥，郑三哥，你把衣服放在坛边吧，我一会儿过去拿就是了。啊！我这是怎么了？
怎么了？为什么一直盯着我看？没什么。这赵先生如果不穿衣服，会是什么样子？郑三，你没事吧？没什么，我吃饱了，我吃饱了。我这到底是怎么了？怎么会有那样的想法？不管了，再想小出鸟来。郑三哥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哦，郑三哥可喜喝酒，我手中的酒可是从太白楼买回来的，可是5年的窖藏啊，这回你可有口福了。对了，咱们这里可真是人杰地灵啊，批货拿出去都是响当当的，回头也能给乡亲们多赚点钱。哎，对了，郑三哥，你想要什么？告诉我，没有咱弄不到的。郑三哥怎么不说话呀？我想操你。今天没觉得跑多少路啊，怎么就累晃神了呢？刚才我几乎听错了郑三哥的话，真吓了我一跳呢。你没听错，我想操你。你个败德无耻、禽兽不如的奸佞小人，你把冯某当什么了？前日里不过是与你有些生意上的往来，给了你几个小模样，你就一肚子龌龊心思起了这等念头。怎么着，看我文弱就以为我好欺负是不是？今天我定要扎死你！哎，你别，你要是不愿意说一声便是。你这个无耻小人，还敢说？有种你不要躲，有脸说的，没胆硬的，不与你拼个你死我活，难消我今日之恨。哼，将那龌龊念头打到我头上来，瞎了你的狗眼！你若日后还敢说这些混账话，休怪我刀下不留情。你要是不愿意就直说嘛，难道我还能用强的不成？看他那样子，恨不得将自己捅个对穿。这郑三真是混账！冯兄弟，天都黑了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是陈五哥啊，今日跑生意跑了一天，眼看天色已晚，这不正打算去找刘老爹，看他能不能收留我一晚。哦，我记得上次你不是歇在郑三家了吗？今儿个怎么不去他那住了？可不是说嘛，今天等郑三哥等了半晚，敲门也没人应，想着郑三哥莫非有什么事耽搁了。这样啊。若是陈五哥能帮我找个住处，这坛酒咱们分喝了也是一样的啊。行，等会儿啊，我给你找个又宽敞又清静的地方，比郑三那边还要宽敞。不过现在啊，咱就别去管他了，咱们呢先去喝酒才是正经。哎，陈五哥，酒虽好，可过量伤身呢。没事儿，来，冯兄弟，今晚上咱们不醉不归啊！陈五哥真是海量啊，不仅酒量大，这缝制皮货也是没得说。我穿着陈五哥做的鞋，走在镇上，哪个见了都要打听是谁的手艺。只可惜没能用上好皮子，要不都能卖给大名府的老爷夫人了。哎，可不是嘛，在这方圆500里地以内啊，还没见有缝纫手艺比我好的。只是可恨郑三那厮，打了好皮子都不肯换与我。这倒也好说，
给郑三哥找个媳妇儿嘛。女人家都爱穿衣打扮，要的东西自然就多了。到时候他定会来求陈五哥了。话说起来，郑三哥年纪也着实不小了，怎么就一直没有娶媳妇儿呢？嗨，冯兄弟，你不是肚里沟的人，自然不知。这郑三虽然看起来像那么回事儿，他那务实却是个糖心儿的，怎么着都是软的。早年呢娶过媳妇儿，这就是他媳妇儿长的，这村里人呐都听到过。这样还谁来嫁给他呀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来，冯兄弟，再喝。啊，好。昨夜真是麻烦先生了，先生日后若用得着我的地方，只管开口就是。吃饭吧。先生不但人好，这饭菜也是好吃的紧啊。对我，你不必如此。先生，赵某也是商人家出身的，也曾在山外学堂读过几年书，总之你的为难之处，我是知道的。如此，在下冯良，多谢兄台款待。在下赵姓，行二，冯兄唤我赵二便是。山居寂寞，若蒙不弃，不时造访，与赵某也是姓氏一桩。这早晨的山道上，景色竟如此优美。郑三，你大早上的鬼鬼祟祟躲在这里做什么？若是起了什么龌龊心思，我……前面有野猪，是放开我！呸！你竟敢！是你舔我手指的，你还敢说？走吧，我们绕道走。哼！现下可以慢着点了。你要歇脚吗？不了。你可想过要去山外过活？你这般身手和机敏，若是到了山外，必然能荣华富贵。干嘛要去山外啊？我出去看过几次，无非是人多些，房子高些，吃穿用度好些罢了。那你想娶个媳妇儿吗？有人做饭总是好的，可是那些女人都太能咋呼了，闹得人头疼，还事儿多，有比没有麻烦。那你有什么想要的吗？有啊，我想操你。你这……算了。山道上那次，多谢你了。哦。原本那夜郑兄如此说时，我只当你是个无耻禽兽，起了龌龊心思。之后看郑兄言行，也非举止猥琐的坚定小人，还特意赶来救我，所以我想着帮帮你。你看看吧，从中选个你满意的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前些日子为你选的姑娘，虽然你，就算无那，也是人伦正道，总好过你日日不得安时。我不要这些，山外的女子和山内的一样，我只要你。你定要如此是不是？那就给你找个男人。果然如此，我已同他说明，下次进山我就带他前来，你们自行商量即可。告辞。我不要这个。此地这样的人就这一个，肯答应已属不易，哪里还有你挑选的余地？我本来就没说要娶妻，也没想要什么花哨男人。我以为今日你来是应了我。我应了你什么？应了与我相好，应了让我操你。操！
你拿什么草？不能办事还天天挂在嘴边，你也有脸？那日山间，老子还认为你是善良之人。哼，无耻禽兽，松手！你当我不能行事才会如此？你本来就不举。你做什么？放手！你，你看，我是好的。他居然……你怎么了？怎么不说话？如此说来，你原先说的话都是当真的了。当然是真的，是你偏要想差了。你还拿刀看人。若是我不愿意，你将如何？我能如何？总不能把你抢了来锁家里吧？不过你怎么会不乐意呢？我打猎本领第一，制的皮子也没人能比得上，谁还比我好？此事重大，我须得仔细考虑，方能作答。在我想通透之前，你我还是不要相见的好。那成，你好好想想吧。你也看到了，我是好的，只要你……我再清楚不过，你不用一再分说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说定了。天色已晚，在迟夜深露昼，冯某先告辞了。这冯良说好考虑的，这都过了1个月了，竟然故意逼着我。别家的东西物事都齐，就……唉。客人，您是要换皮货的吧？里面请。不用进了，直接换了就成。好嘞。这是您的银钱，您数数。不好！你这个畜生！哎，幸亏没有伤到我，回去再收拾你这个畜生。前面的猎户大哥，留步！小弟一时疏忽，没有安置好坐骑，便上漏饮酒。适才在酒楼上看到金勒马，幸亏这位大哥好身手，这才没闹出大乱子来。否则小弟回营，只怕要挨军棍了。要不是这倔驴乱跑，也不至于金了马。既然如此，也就不用去管他了。为了赔礼，不如同小弟来这太白楼喝上一杯如何？这……好吧。在下是军中一名偏将，姓李，名达，字子安。不知兄弟高姓大名？我名郑三。哦，原来是郑兄弟，郑兄好身手啊！不如随我到军中效力如何？我对那些个打打杀杀没得兴趣，多谢啊。这样啊，无妨无妨。郑兄若是日后想通了，到营地找我便是。行。天色不早了，去城里买的东西都送完了。这时去赵先生家，还能赶上一顿饭。郑三，你来的可真是时候。先生，怎么有2个茶碗啊？哦，是李六方才有事寻我，茶碗忘了收起，就赶去做饭了。哦，是他呀。
我吃完了，先走了。嗯。你还想躲他多久？前些日子和他因这细事争执了几句，还有些许抹不开。我可是听说今日郑三出山了。是啊，上午险些与他撞个对面，幸亏我现在走山路惊醒了。我也非故意不与他贸易，断他生计，让他为难的。实在是，我就没见过这么混的人。怎么？那个浑人，我原先在他家留宿过一晚的。再来的那一次，我就来先生你家了。那是因着他对我说些风言风语，才住不下去的。原以为他是故意辱我，可之后举止间又不似如此。后又听村人闲语，关于他为何不娶妻之事。此事我也略晓得一些。我想他或许因着与旁人不同，又太过孤独了，有些异于常人的言谈和念头，便作罢。之后在山道上，他又救我一次，我很感激，尽力想为他做点什么事，诚心问他，结果他什么都不肯要，又来说那些混话。我生平最不愿的就是欠人恩惠了，于是就给他找了个能事弄人的小官儿。啊？谁知道他依然不肯要，一口咬定我答应了他的混话。我气不过与他争执起来，他什么毛病也没有，那些混话是当真的。郑三朴质是难得的真性情，如此行径倒也像他，只是怕他至今仍不明白你是在故意为难于他。唉，世人百态，想必你我都是看过了。如此心若赤子之人，委实难得。你若无心也就罢了，若是有意，便是错的，也是做了方才知道。别就那么看着，以后想后悔都没了由头。这都1个多月了，冯良怎地还没想清楚？过几日得见见他，说不定一见着就想明白了。冯良，怎么了？这是？怎么摔在地上？鞋子呢？脚崴了。啊，我来扶你。我的货还在地上，一会儿我给你捡回来。你做什么？给你搓脚。总算暖和了。哎，你刚才是怎么了？那个畜生走在路上无端大叫起来，害我吃了一惊，脚下踏错，不知道踩到了什么石头，险些跌下山崖去。没事了，没事了啊。你生你的火，老盯着我看什么看？看你长得好看，整天就这点心思，还知道想些什么？我问你几样事。好。这些日子你也出了不少次山，见到外面的花花世界了吧？可有什么动心的地方？你那次不是问过了？我没觉得有哪里更好啊，看几次都是一样的。你可知这世上也有所谓的龙阳之好，男子相恋之事并非罕见。你日后
也许会遇见倾心于你的人，对你有百般体贴温存。你若是困在山内，不是遇不到了。那晚你说猎木男子都没有好结果的。呸！前些日子我假意答应你想，其实只是要避开你，还不与你贸易，故意为难你。那日你在赵家看到的茶碗，就是我在后堂躲你，这些你都晓得吗？我知道你在躲我，可是不晓得你这是为难我的。你做什么骗我呀？我就说没有思量这么久的，我都没有骗过你。我就是要骗你，还要为难你。我还是个奸诈商人，原先每次交易也都克扣了你，怎么着？我要操你。那就操吧。你这个，我踢死你！你放手！不放。松手！地上那么多灰，我都不知道你那么阿杂。裹着袍子的怎么会沾上灰呀？你衣裳沾灰了就不打紧了，离我远些。那我现在就不穿它了。滚！你要紧就快些，做这般模样给谁看？好疼！你快些出去！不出去。你。你先歇歇，我去外面给你弄些吃食。你去哪里弄？去赵先生那里啊。不许去！你要敢去，我就杀了你！啊？那你吃什么？你随便做些什么就好。好吧。这个混账，就不能清闲吗？哎呦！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哦，赵先生送来的。他说看到我们回来，又没去他那里吃饭，就送了些来。你没说什么吧？我说你崴到脚了。我本来就是崴到脚了。好了好了，快吃吧。哈，真没想到这次又能碰到猎户大哥。要不是你大街上那么大声，我又怎么会同你再见面呢？嗯，是啊。猎户大哥，喝些茶水吧。哎，对了，自从上次之后，这么长时间才见到猎户大哥，莫非猎户大哥不是本镇人？那住在哪儿呢？杜离沟。原来真有此地。哈哈，其实小弟这次是有事要求猎户大哥帮忙。何事？唉，不瞒大哥，边境上时常有些外族的蛮人冲过来试图抢掠财物，兵士虽竭尽全力抵抗得住，但依然没有克制的良方。我上次见大哥徒手挽金马的功夫，甚是惊喜。若是将功夫传给全营将士，又何首蛮族的骑兵？这好说，我交给你便是。哈，郑大哥果真是个真汉子。只是我身为军中偏将，不好决定。不如大哥随我去军营一趟如何？这小弟这厢先替军中100万将士谢过了。好吧。
我已经交给你了，我要离开了。郑大哥，你这么俊的身手埋没的实在可惜，不如就留在军中为我军效力如何？啊？我不稀罕这个，我要离开了。郑大哥，只要你为军效力，将来官拜将相，荣华富贵不在话下呀，何苦守着山中呢？不了，我现在就要离开了。哎，那好，将来若是大哥想好了，找我便是。冯良说办事儿，怎地这么多天都没有回来？我得去找找他。哎呦，这位大哥可是来找人的。莫非他知道我找他，在这里等我？嗯，是找人的。找人来这里就对了，人都在我家里呢，快进来，快进来。这位大哥是来找奴家的吗？哎呦，大哥别害羞啊，来，奴家伺候您。放开！大哥好凶啊！大哥难道不是来找奴家的吗？我是来找一个20岁左右、书生模样的后生的。他在这里。哎呦，在，原来是找那位小哥的。哎，翠农，你带他过去，别怠慢了这位大哥。走吧，就是这里了。咦，我好像在哪里见到过你。哦，我也觉得这位大哥眼熟的很呢。离我远些！大哥怎么躲着我？刚来就想走？我就这么不招人待见吗？哦，你就是那画中的公子。嗯，你可是那男子，这要如何说得出口啊？大哥可是那好男色之人，真巧，小弟也是呢。这男子行事，可有什么经验可说？有啊，大哥想要知道，也容易得很。咱们啊，到榻上去说。不，这般站着说就好，不用那样。这给你的银两，你说吧。大哥叫我如何说，我就如何说。少爷，如何了？那边的姑娘们说，那位爷进了楼子，一个姑娘也没理会，就打听着小官在何处。之后，说下去。之后小人问了那小官，小官说，这位客人不但出手大方，而且人也够直爽，他许久没有这般痛快了。只是到了兴头处，总是被按住，不能完全尽兴。好得很。处处相遇，独立沟旁，月牙朦胧，点一盏烛光，同素面，谁进了我心上，悄悄向你心痒痒，处处动情。